普華德這是為了迎接一年一度濟公活佛的佛誕大典，特別選定國曆3月15號良辰吉日，密封在大廳獻台，有助於正影中帶頭，這信眾甲志工陸續整理各界所關係的壽面、青果等獻禮，用虔誠辦喜事的心情來到布地，表達上懸的敬意。又閣等着師父聖誕的這一天。大家抱着12萬分的歡喜來共同來這布置，希望安尼大家善男信女，大家會當安尼3月15共同來祝壽，來書請平安宴。迎接每年密封都來以寶馬古錐的造型來設計壽酒，讓信眾來預定參香拜壽以外，特別的是嘛要佇大殿推出高速3D 投影的金馬影像來祝壽，相當罕見。每一檔吼，攏有這個以這個生肖吼來做的這個壽酒吼。今年就是咱的這個寶馬樂府吼。這就是咱精心設計的 logo 吼，這是攏較無共款的，還有咱今年還有特別做咱這個3D 的這個金馬吼，來祝壽安尼，非常的感謝大家吼，希望講新的一年佇這樣事吼的庇佑之下吼，希望大家會當時常當來拜濟公，互恁每一位攏會當萬事興通。迎接新的一檔為濟公活佛的祝壽，嘛是信眾祈福轉運甲招財上好時機，邀請大家共同來參香、看表演、享受福宴。歡迎大家來祝壽。台灣新聞軍籍採訪報道。